咱来先祈祷。希望在阮来到你的面前，阮要搁对今仔日的圣经这个故事来得到教示。阮恳求你，互阮，恳求你的圣神伫阮的中间，亲身教示阮，互阮无论讲的、听的，拢会当伫你的面前得到领受，得到利益。祈祷奉耶稣的名，阿门。咱今仔日读的圣经吼，迄个乃縵的故事吼，迄是我对主日学的时就咧听的故事。我相信恁若伫教会大汉的人嘛，一定拢对即个故事真熟吼。咱普通读拢对第1节读到14节。我较顶会安尼一个对迄讲啊。我今仔日要用的圣经其实是即章规章啦，拢总27节。我敢若到14节尔吼。剩的吼，咱才搁讲，因为咱慢慢一个一个来讲啦。我要讲以前吼，我先讲即个中东吼，以利沙甲乃縵是差不多主前7世纪的人，所以离咱即摆是差不多2700年。2700年前的中东吼，甲今仔日的中东差不多。我去看圣经的字典吼，伊写讲吼，伫即个时阵吼，就是伫亚哈的时代，比以利沙搁较早的，迄个差不多100年来啦，100年来，伊讲吼，叙利亚甲以色列定定咧战争啦，定定咧战争。叙利亚较强啦，叙利亚占真济迄落以色列的土地。叙利亚不时想的就来甲因攻击，想就来甲因攻击。所以吼，你甲想起来，中东要3000年前到今仔日情势差不多啊，无变真济啦。咱今仔日读即个圣经吼，以利沙甲乃縵。以利沙吼，咱可能拢较知影另外一个先知叫做以利亚。以利亚是以利沙的师父啦，所以伊是比以利沙个以利沙的名咱较少听到。总是即个以利沙吼，你若要看以利沙的故事，你转去若有迄落去圣经去看以利沙的故事，以利沙的故事拢足好听。你读的时候足好。伊即个以利沙吼，伊的代志是对列王记上卷第19章开始。一直到列王记下卷13章，拢总有17章啦，所以占不止大的部分。对圣经来讲，占不止大的部分，所以是一个原来是一个真要紧的先知，是咱罕得听到伊的名尔。伫这17章的内底吼，有记以利沙行神迹哦，行神迹吼，行16个神迹，拢足趣味的啦。你转去，你若迄落，迄对列王记上卷19章，到列王记下卷13章，你若摕迄落较现代翻译的圣经哦，你甲读哦，那像咧读故事册，足趣味的啦。但这是以利沙啦，以利沙是一个先知。迄个时阵，伊是伫撒玛利亚，就是你知影所罗门王了后，以色列分做2国，一个南是犹大国。北是以色列国，这2个应该是兄弟仔国，嘛一日间咧冤家啦，嘛是一日间咧相杀。不过，伫即个时阵，这2国还阁不止啊好啦，因兄弟仔中间袂甲来歹。以利沙是伫撒玛利亚，所以是伫北边以色列咧做先知啦。但乃縵这个人是叙利亚的将军，咱拄仔有读圣经。第1节有得介绍伊吼，咱来看乃縵这个人吼。伊讲叙利亚王的元帅乃縵，伫伊主人的面前是重要的人物。伊是一个军人啦，伊带叙利亚出去相杀吼，拢杀赢，真受尊重啦，互伊的王真尊重。咱确定看伊讲要去找以利沙，要去为着伊的
麻风病要去找王马上讲好你去，我尽量甲你帮忙。你就知影伊真受器重。过落去迄句哦，因为上主捌通过伊，互苏利亚得胜。上主是啥物呢？上主是上帝啦。上帝互这个苏利亚外邦人哦得胜，对什么人得胜？对以色列人得胜啦。所以你甲想啊，这是犹太人写的。你讲犹太人对外邦人是足看轻的。这个写这个故事的人，竟然会写讲上帝互苏利亚的元帅得胜。啊，伊得胜，啥人输？咱输啊，咱输啊！哦，这甲咱今仔我超工摕路加第4章，咱拄仔所读的，耶稣拄仔出来传道理的时候，伊开始的时，伊甲伊同乡的人讲哦，迄个乃曼的时哦，以色列有足侪麻风病的人，伊丽莎无去医。咱家己的犹太人，伊去医迄个一个苏利亚的外邦人，吼，这犹太人听甲吼，你有看讲因足气的吼，啊要甲耶稣车落去砍骹，你甲比起来时吼，你甲比起来时，迄个民族意识吼，伫遮，互咱看见吼，上帝。咱常常听即句话讲，上帝无看外貌，上帝看内心。有影是安尼，毋过咱常常拢毋是安尼想。上帝敢若是拢挖咱即边吼，上帝咱拢徛伫上帝即边。有时啊，上帝会徛伫咱袂迄边，你敢知？即个伫遮真趣味哦。啊，伊讲伊是强猛的勇士。总是着麻风病，你搁较敖，搁较有才调。外表人看是一款，内面安怎你家己拢知。伊真强猛，伊赢拢对。啊，我相信吼，伊着迄款病，迄个时阵是无医啦，迄个时阵无药啊，迄个时阵敢若隔离尔。因为伊的地位吼，伊无去互人隔离呢，伊还阁伫苏利亚的王朝内底咧做代志，伊无互人隔离，总是你会当想象，伊一定想真侪办法想要去医好，啊，一定为着这个代志，伊一定真艰苦。第2节到第3节吼，互咱看到吼，上帝恩典的开始运作。是一个无人想到的所在。伊讲苏利亚人伊讲有一遍苏利亚人规定出去哦，就是去以色列啦。伫以色列掠着一个查某囡仔，啊，这个查某囡仔互人掠来，啊，伫侍候乃曼的某。这个查某囡仔是俘虏的，这个查某囡仔互人对伊的本所在掠来遐，迄是。若卖乃曼，伊就应该甲因爸母斗阵。乃曼对伊来讲是对的呢，乃曼大概对伊来讲是对的。总是吼，伊看到乃曼为着迄个麻风病，伫遐咧头壳定，伫遐咧艰苦，伫遐咧袂好势。伊甲伊的头家娘讲，就是乃曼的某讲，你敢会当甲头家讲，叫伊去撒玛利亚？找一个先知，撒玛利亚伊无伫遮无用伊丽莎的名，总是都是在讲伊丽莎啦。撒玛利亚有一个先知，伊一定会当医好伊的麻风病。我读到这个故事的时候，我想足侪关系这个查某囡仔。头一项哦，我若是伊互人掠来伫遐做奴才哦，啊，看到这个主人。着麻风病吼，是因甲我掠来食呢。若我会讲，你这死会好啦，恁兜的代志。这个查某囡仔无呢，
随往伊都爱离开伊的厝，离开伊的爸母，互人掠来做奴隶。伊看到安尼，伊疼即个人，伊用上帝疼对待即个人。伊报伊讲：你来去撒玛利亚去找个先知。老实讲哦，我伫想这个时候，你拢知影我头壳拢爱黑白想啦吼。我伫想这是一个查某囡仔，甲因女主人讲，你叫因去撒玛利亚去看这个。你想讲一摆敢会使？若准你要听迄个查某囡仔的话无？迄个查某囡仔一定是足诚实、足心，毋知甲祖母讲几摆啊！到尾啊，因某甲乃曼讲，乃曼吼，因为伊的地位吼，伊的个人的需要吼，伊的个人的需要。变做两国的紧张关系啦，这实在是真趣味的代志。本来是真简单，一个人需要医治，安尼哪样？因为伊的地位，所有的代志吼，若政治化吼，拢哩啦啦。咱看真济，这就是上好的咧。世间人要做代志吼，上帝恩典真简单，对一个查某囡仔，要互另外一个人。这个人因为伊的地位，伊提去，伊去找王。我咧想讲，乃曼要去甲叙利亚的王讲这项代志时，伊家己有相信这个查某囡仔无？你想咧？我想伊一定有相当的相信，伊才会安尼做。这毋是小可代志呢。这个王可能嘛知影讲。我这个将军吼真好是真好，毋过为着这个麻风病，会当挡偌久嘛毋知。所以王听到的是随随甲讲好，你去，要安怎去？头一项钱啦，伊早偌济呢？伊早300公斤的银，70公斤的金，佮10套衣服，我有小可用现代金价甲算看卖吼，70公斤的金，甲300公斤的银加起来，几若百万呢？你钱几若百万呢？政治用钱解决，过来咧用势。好，你去摕钱去，过来我会写一张批互以色列人。迄张批安怎写？一张批写讲吼，一张批讲，我派我的人神乃曼去提批去见你，你着医好伊的麻风病。我伫想讲，即张伊若会写批的时，若会无爱写讲，我叫乃曼去找你吼，听伊讲恁伫撒玛利亚有一个先知吼，伊要去看迄个先知，若会无爱安尼写讲。我派我的人神乃曼提批去见你，你着医好伊的麻风病。若你接到这张批的时，你安怎想？这袂是特朗普讲我要甲你扣偌济税，咱拢乖乖啊，互伊扣哦。大国对小国就是安尼，古早就是安尼啊。你捌听一句话讲，弱国无外交，真软弱的国家无外交。咱台湾就是拢伫即款的处境内底，大国对小国就是安尼。本来真简单，一个人有需要伊的麻风病得到医好，政治化了后，变做两个国家险啊为着安尼相杀呢。第7节甲第8节，这张批引起两个反应。头一个是以色列的王的反应，伊看到这头壳拢大粒起来，伊讲：我敢是拆离伊的衫。圣经内底拆离衫，迄是受气的意思啦，伊受气啦。甲咱受气的时候，无人法哦，摕碗盘起来摔差不多啊啦，就是拆离伊的衫啦。伊讲啥？你叫一个人来讲，叫我爱医好伊的麻风病，麻风病医袂好，你毋知错？这你明明要来找我的麻烦嘛？
伊马上就想着讲，啊是啦，用着即个要过来拍是哦。伊惊。撒玛利亚哦是以色列的首都，所以这项代志发生的时候，是伫同一个城市。所以以利沙可能是住离无远的所在，伊听到的时候，伊甲即个王讲：你是安怎着听利沙？叫伊来我遮，伊才知影讲以色列有先知。伊来本来就是要找先知，总是伊去王宫去啊。即句话吼，我读这的时候，伊讲叫伊来我遮，伊就知以色列中有先知。你若敢若听即句话的时候，你会感觉以利沙真骄傲呢吼。敢若讲，你就知影以色列人，以色列偌济人才伫遮啦。事实是安尼啦，总是伊绝对毋是即个意思。这是以利沙的信心。以利沙的信心，我拄好讲以利沙，关键以利沙吼惊足济神者。这第五章吼，对迄个列王下卷第1章开始吼，伊就直直惊神者啦。伊惊真济神者，伊对上帝有信心。伊对上帝有信心。当时，伊保持伊做一个犹太人的尊严，叫伊来我遮，叫伊来我遮。第9节到第11节，第9节到第11节，乃曼带一群人诈真济钱，起来去到先知的厝。乃曼的头壳底吼，伊想讲以利沙吼，应该爱徛出来伊的门口，在遐甲伊欢迎，甚至我这将军呢，以色列是战败国，阮是战胜国，我是将军啊。伊想讲以利沙应该上少嘛出来欢迎伊，以利沙拢无。以利沙敢若叫伊一个萝卜，去甲伊讲，你叫伊去约旦河洗浸7摆。咱拄仔头个先讲以利沙受气啦，以利沙受气，安怎受气？伊想讲以利沙应该安尼做，乃曼受气。伊想讲以利沙应该安尼做，以利沙无安尼做，所以伊受气。例如，我若想到这吼，我家己嘛真检讨呢。咱拢常常安尼，敢毋是？咱甲人的中间哦，咱啊对人哦，你感觉讲人嘛应该安那对我，啊人若无照安尼对咱吼，咱就受气安尼。这乃曼就是安尼，这就是人性啦，这就是人性。过去伊听到讲叫伊去约旦河浸吼。我20几年前捌去耶路撒冷一摆哦，我敢若会记有一日阮吼坐巴士坐上久的，要去约旦河去看耶稣行领洗礼的所在。我会记的哦，阮拢想讲哦，耶稣领洗礼的所在，毋知偌水啊！去到地哦，约旦河吼，约旦河比阮永摆啊宜兰的圳口较细条呢。迄水是偌落，我偌垃圾的呢。迄导游甲阮讲，阮就讲啊，约旦河是先做安尼。伊讲约旦河就是约旦河水质无好，因为你知影中东足热的，足热啊，无雨，真大。约旦河的水吼，人伫河内底会做的物件，约旦河的沿岸拢有人伫做，洗衫、洗身躯拢有啦。啊，我着嘛方便啊！你叫我去浸迄落水，你搁较讲嘛讲袂过，敢是？所以伊受气的时，伊就想到啥？阮大马色的河比遮搁较好啊！哦，
你无出来甲我赢基督惨死了啊！叫我去浸迄落水哦，伊当然毋嘛，伊我来要转去，我来要转去。感谢上帝，感谢上帝。伊讲吼，乃曼安尼，我来要转去的时候，伊讲伊遐个牧人进前，伊带一群人，遐个人拢有看到，拢有看到，因看到苦劝乃曼莫受气啦。先知若叫你做更较困难的代志，你敢无要做？啊，敢若去浸，你哪袂去浸？因为我敢讲，我可能会安尼做。我若对一个头家哦，头家咧受气什么代志哦，我大概会应愿伊啦。伊咧乃曼咧对以利沙咧受气的时候，我一定讲对啊，对咱足无礼数的呢哈，这那也免出来。我凊彩甲咱讲的，下日就要叫咱去。我大概会向查天花道，互乃曼更较感觉伊受气无毋对。这个仆人无安尼做，感谢上帝恩典，有即落人，有即落人，即落人对咱讲的话，咱大半拢无爱听，总是都是有即落人。咱真欠即款朋友，你敢知？咱真欠即款朋友，咱毋免迄款拢安尼破破塌塌，拢咧讲咱的好话，迄款朋友。台湾顶摆有一个宣教师对英国去已经过身啊，美牧师，恁中间毋知有捌哩无？伊足够讲台湾话，伊足够讲台湾话，伊伫台湾住真久。伊讲一句话伊迄阵啊，伫迄个政治环境的中间，伊讲伫台湾要生活爱会晓biology。什么叫做biology？是学啦，theology 神学biology 生物学。伊讲若要伫台湾做官都爱会晓biology，biology 是甲人破啦。伊讲都爱会晓biology，足好讲诶。你大半诶拢是biology，你敢知？即款人真少，即款人真少，即款人真宝贝。乃曼吞伊的骄傲落去，听因的话去浸7摆，讲肉敢若囡仔咧，足软的，足水的。我佫学白想，浸7摆一摆落去浸爬起来，敢有较好？2摆落去爬起来，敢有较好？那你会比袂？一定会比，我嘛会比。浸到第6摆起来讲无差呢，敢有需要搁浸？因为这是真大的考验呢。7摆就是7摆，7这个数啊，无伫圣经内底，咱大家真知完全的意思啦。我有去查讲是安怎做完全，因为7这个数字甲迄个希伯来文的迄个完全真音真活啦，所以7这个上帝创造天地7天迄个耶利哥城去射迄个耶利哥城嘛，射7天，上尾日射7年，城倒落。这拢共款啦，拢用7啦。但伊得着清气。咱无读第15节到27节，我有创15节到19节出来，因为对15节到27节咱拄啊听到这个故事是上帝的作为，这毋是以利沙无惊神者，伊是敢若甲伊讲你安尼去做安尼尔，这
这无算伫伊诶16个神爷内底，伊无做，是伊叫伊安尼去做尔。所以即个代志了，第15节到27节，对上帝即个神爷的反应两款反应，完全无共款的。咱来做伙看，我感觉这是即章内底真重要的教示。第15节吼，伊甲所有对伊的人，转来上帝中央的人遐，上帝中央的人吼，这是新翻译的，翻甲老实讲，加真歹读。人巴克咧翻做上帝的奴仆呀，啊23安尼就好啊，吼，啊徛伫伊的面前讲，但我知全世界以色列以外无上帝。现在请你受你的仆人的礼物。伊本来早足侪物件要送伊丽莎，伊丽莎甲伊讲安尼，叫伊干那叫伊去，伊就受气，就要转去啊。即摆来，伊要将礼物送互伊丽莎，哦，伊要转来甲伊丽莎说倒下啦。啊，你人看这个前后吼，即摆伊丽莎有出来啊，有出来甲伊见面啊，有出来甲伊见面。伊会晓要转来甲伊丽莎说倒下。你会记得伫新约路加第17章，耶稣嘛医好10个麻风病人，敢若一个转来说倒下尔。这你记得未？乃曼伊得到清气了，伊知影这是绝症。会当得到医好，毋是凊彩人外道。啊，伊过去，伊丽莎讲：我知我服侍永活的上帝救主。啊，伊丽莎讲：我无要收，伊丽莎无要改收，伊丽莎无要改收。啊，乃曼一直拜托伊收，伊拢毋收，是安怎伊毋收？我拄我讲。这毋是伊做的代志，伊知影这是上帝做的代志。我拄我讲第八节，伊放声讲，叫伊来我遮，伊才知影以色列内底有先知。伊伫遮，你若用即个伊无要收遐礼物来看迄则圣经的时，你知影伊伫讲啥？伊知影伊的身份，这是上帝恩典，我无应该收。过落去吼，是乃曼的信仰告别，是信仰告别。伊讲你若毋接受，请你将2只驴会当宰的头，互你的奴仆，仆人对现在起。你的仆人无要搁对别个神神明献烧化祭，还是别款的祭，只有献互上主。这是乃曼的信仰告别。伊讲，你若无要接受吼，关于土的代志，伊要爱2只驴载会去的土。是不加济啊啦！如果在土会当，我是安怎伊要讨土？我拄仔讲诶吼，咱乃曼的故事吼，拢讲到14节就煞，15节以后真少人咧讲，是安怎伊要讨土？甲因的信仰有关系。因迄个时阵的信仰是，逐所在拢有因的上帝。伊拄仔吼。伊拄仔甲迄落伊拄仔甲伊丽莎讲的是，伊讲吼，全世界以色列以外无上帝，以色列以外无上帝，上帝是即个上帝伫以色列啦，即个上帝伫以色列，所以伊吼要摕以色列的土吼，摕转去因叙利亚，要将遐个土放伫伊的腰内底，伊逐日吼要伫迄个土的顶头敬拜耶和华啦。
伊摕迄个图的意思是安尼啦。咱拢知影，上帝逐所在拢伫地，这有影。毋过咱爱体贴因迄个时阵的看法，甲因迄个时阵的信仰，就是安尼。伊超工对以色列摕土转去，摕去放伫伊遐，伊伫迄个土的顶头，伊对以色列的上帝祈祷啦。这是真趣味的所在啦，真趣味的所在。这毋是我发明的，这是我读书界读出来的。我甲恁分享，真正是真趣味的解说法。伊讲我无要对别个神明献祭，我干那要服侍耶和华。总是第18节，伊讲一项代志第18节，毋过有一项事。愿上主赦免你的仆人，就是我的主人入临门庙拜拜的时，我着侍候伊，所以我嘛着伫临门庙拜拜。愿上主伫这项代志赦免你的奴仆。这是伊讲，伊对即马去要拜上帝，毋过为着伊的头路，伊转去。伊爱甲因为王去拜，伊就爱甲伊去拜，所以伊问以利沙，差不多是问以利沙讲：我安尼做是对啊，毋对啦？伊讲是讲，愿上主伫即项事赦免你的奴仆。伊知影安尼，我安尼做敢对？我讲我要敬拜上主。我干那要敬拜伊，即马我转去，我就爱甲王做伙去敬拜。这是一个真大的问题，敢毋是？到今仔日嘛，还阁伫互咱，我伫牧会时拄着几啊摆，足侪摆，遮嘛捌拄着。我拄啊来的时我会记迄个洪荣志要领洗礼，因兜有财神员工嘛。这项代志，伊甲我讨论偌久呢？牧师讲安尼，我要信上帝，我要领洗礼。毋过这是阮兜的迄个，我放伫阮兜，安尼会使也袂使？真歹用呢。我嘛捌互人问着讲，是大人过身，牧师要安怎转去？我要拜，我要安怎拜？我坦白讲我毋敢讲我一定对啦，毋过我甲因讲，恁来想要带恁兜的人来信主，这个时阵为着这个代志，伫遐甲因伫遐咧袂好势因会对咱的信仰愈反感安尼尔。我毋知影我安尼是对啊毋对，总是这是我的信念。我读到第19节。以利沙甲乃畚讲的话，你通平安倒去。换一句话来讲，以利沙是甲乃畚讲，你毋免烦恼啦，你毋免烦恼，你通平安倒去，毋免互为着这项代志伫遐烦恼。你的心内若信耶和华上帝，安尼就够。我实在甲恁讲，我是准备这篇讲道，顶礼拜才看到这章呢。我嘛是拢读到14节就了啊，乃畚医好啊，Happy Ending， 真欢喜，安尼就了啊。我读到这个时，我真感谢上帝，2000多年的先知以利沙，伊已经遮尔开明，我真正真感谢。但过了第20节到27节，我无写啥物事，我干那写7节圣经在尔。确定，我甲恁讲故事啦。但这个代志发生这个代志发生，以利沙甲我感觉对15节甲19节是以利沙甲乃畚足水的对话啦，足水的对话。这个对话中间边有一个
以利沙的罗卜，或者或者基哈西。这个基哈西是迄个以利沙的助手。你若读遐新约吼，基哈西伫以利沙的新约内底扮演足重要的角色。你等于人去看，这个基哈西哦，所以换一句话来讲，上帝这代志伊拢知啦。总是哦，伊20节吼，伊看到因主人哦无要收乃縵的礼物的时候，伊看到足毋甘的呢。伊看到足毋甘的，伊讲安怎呢？伊讲我的主人毋肯接受这个叙利亚人乃縵带来的礼物。伊过来吼，我这无伫圣经在咧。伊讲哦，我基因话的上主就抓，我要走去入伊，对伊摕一挂。伊讲看到因主人以利沙无收礼物吼，伊讲想要去甲摕一挂。这一块肉到喙的，安尼去互走去。所以伊讲哦，伊阁真功夫讲一句讲，我基因话的上主就抓。你要去贪污，要去贪财，用上主的，我毋知即句是啥物意思，真正是真敢死哦！所以伊过去伊就迄个乃縵甲因遐人都已经去啊，伊对后壁入去，乃縵看到后壁有人入来吼，计是啥物代志要停落来，落来问伊讲是有啥物代志说？伊讲无啦。伊讲我的主人吼，忽然间有人客来啦吼，伊需要淡薄仔钱，甲因照顾，甲因款待啦吼。所以你敢会当30公斤的银互我，2套衫互我？拄啊，我讲的迄个银是300公斤的吼，银是300公斤，伊要爱30公斤1/10，抑阁无真贪心啦，那30公斤。乃縵吼，no，你毋通干摕30公斤，你摕60公斤，衫加遐贵呢。所以伊拢拍发错吼，阁找伊2个萝卜吼，甲基哈西斗搬伊的物件转去因兜。基哈西想讲安尼妥当啊，我遮我的啊，无人知。伊入去以利沙的面前的时，以利沙甲伊问讲：基哈西，你去倒位？你对倒位来？伊讲：我倒位拢无去，以利沙吼，第26节，以利沙甲伊讲：迄个人落车迎接你的时，我的心减无甲你伫遐。以利沙甲伊讲：你咧创啥，我拢知啦。过去吼，伊问即个问题，足有意思的问题。这检是接受人、接受医学、橄榄园、葡萄园、牛羊、牧人、女婢的事。什么事？拄啊，伊甲乃縵的对话，乃縵的决志要信上帝。即款遐尼水的时间，你简单地想要安怎得到物质的贪这个物质？这检视迄个时阵，中文的圣经的翻译吼，毋是用问的，伊用中文的圣经写讲，规气讲，这不是接受人家的银钱、衣服、羊群牛群的时候，无问啦，直直讲，这你无应该想这个代志。我拄有讲，对15节到27节，对上帝的恩典2款的反应，一款是乃縵，伊真正服上帝，伊誓约讲伊要拜上帝。
虽然转去为着伊的工作，伊都爱安尼，伊嘛伫遐真老实，甲伊丽莎告别。一个伊丽莎的左手，上帝的代志伊拢知。伫即个遮尔水的时阵，贪心想要得到较济，这是咱的感慨。最后后礼拜，咱要甲Jason的查某囝领洗礼。我经即个题目吼，毋是为着迄，毋过这真趣味的代志。我咧准备的时候，我有读到一个注解，讲乃縵即个故事哦，是旧约圣经内底第一碗新约的洗礼。你知影耶稣伫约旦河洗礼的时是伫遐浸，咱长老教会拢用伫的，浸信会拢用浸的。迄个乃縵去约旦河嘛是去浸7摆，嘛是浸的。但有圣经学者讲，这个故事吼是旧约中的洗礼的故事。我提出来，甲恁分享这个看法，真有意思的看法。伫这内面，你会当看到一个毋信的乃縵，伊对一个查某囡仔，你捌想讲，这个规个故事吼。若莫迄个做奴隶迄个查某，咱毋知影伊的名。若莫伊做迄样代志，无即个故事呢？上帝恩典对一个受掠做奴才、做查某干的查某囡仔，开始变甲遮尔大。你伫遮看，伊本来是毋信，本来反对上帝的先知。得到上帝恩典，顺服，啊！伫约旦河内底受洗，太高得到清气。咱的洗礼嘛是甲咱讲，咱受洗了后，咱得到清气。啊！伊决心要拜上帝。啊！这个故事，我哪甲咱讲？上帝恩典吼。无得分人种，真正无。连乃縵即款上无可能，诚做信上帝的人，通过伊的恩典，安尼，真正是。我甲咱对即礼拜起吼，我的讲道吼，我拢要用圣经内底的人物吼，啥物杀人甲杀人安尼来遐比较，无一定是同时代啦。总是咱对因的所拄着的，甲因的信仰，咱来参加学习，啊来，啊我哪要甲恁讲，准备即款讲道，我家己哪得到足济，我真感谢上帝。咱来参加祈祷。天父，阮感谢你，互阮对乃縵即个故事，阮对细汉就伫听的故事，总是内面竟然有遮尔济奥妙的道理。阮感谢你的恩典，阮也感谢你，你无看阮做无资格通得到你的恩典，颠倒阮常常想别人无资格通得到你的恩典。主，阮知阮毋对，求你赦免。阮恳求你，互阮会当学即个故事内底迄个查某囡仔。遐个苦劝乃縵去约旦河的遐奴仆乃縵本身，互阮无用你的恩典来满足阮家己的需要，亲像基亚说，阮安尼祈祷，奉耶稣的名。